大谷鲁洲际什么是真正的家？2020年1月27日，在此，萨古鲁分享了关于家的记忆，以及他对于把一个房屋变成一个家所必备的元素的观点。他强调，一个人的家对其生命所产生的影响是如此深远，那个我们称之为家的，它是一个孵化器，是它把我们培养成人。什么是真正的家？ Sadhguru 萨古鲁，当我们说家这个词的时候，它勾起舒适、陪伴和爱的记忆。对于大部分人来说，即便在他们的人生中住过不同的家，最重要的往往是那个伴随他们长大的家。很可能是因为从童年到青春期再到成年这个期间，是我们对生命的视角和理解变化最快的时期。在这个阶段里，我们探索各种不同的方式来体验我们周围的环境。因此，支持养育我们的家的氛围自然而然地扎根在我们的头脑里，远比我们成人以后看到和经历的很多其他事情更加深刻。你需要学习包容和接受，即便不是全世界，至少是你世界里的那几个人。我仍然清晰地记得我早年待过的不同的家。我爷爷的家是一种有几代历史的柴明达尔式的居住方式，它空间宽敞，散发着力量。几乎那个地区发生的一切都是从这个家开始发生的。我爸爸的家，相反，是一个安静、舒适、充满了陪伴和爱的家，但是没有什么大事发生。后来我骑摩托车穿行了整个印度，除了少数时候是在外面野营，否则几乎一直以来，我只要敲开某人家的门说我很饿，他们就会给我吃的，然后要么我离开，要么他们会让我在那里洗澡和休息。一般来说，他们甚至不想知道我的名字，我也不会问他们是谁，可仍然有一种绝妙的和谐。我们在一起待几个小时，我睡在那里，第二天早上我就走了。这些经历以不同的方式培养了我自己对家的理解。建立一个家庭是人类的基本需要，其他生物在出生的那一刻起已经具备了谋生所需的技能，而我们需要大量的培养才能成为圆满的人类，是我们称之为家的孵化器，把我们抚养成人。这个孵化里最重要的层面是包容性。家是一个养育生活和成长在其中的人的地方，同时它之所以成为家，是因为它的门对其他人开放，家庭、朋友、生意伙伴和那些与你有某种关系的居住者。当然，有些会留下来，尤其是女婿和儿媳，有时是像我这样的流浪者来来去去。从很多方面看，我是一个无家可归的人。大多数时候，我住在别人的房子里，不是我自己建造的家。如果有一天我失去能力时，也许我会待在家里。我曾经住在有超过400个家庭成员的家里。他们可能不知道其他每个人的名字，但他们大概知道他们是谁。一代又一代的人同住一个屋檐下。人们在同一个房子里出生、长大、结婚、生子、过世。但时过境迁，现在每一代人都搬进自己的新家。由于种种原因，如今人们经常搬迁，而几代以前并非如此，那时候社会以农业为主，流动性很有限。我们的生活方式，我们的工作，整个世界都有了很大的不同。虽然建筑的结构和美学可能已经改变了，但是构成一个家庭的基本价值是相同的。家应该培养更深维度的包容性。你需要学习包容和接纳，即便不是全世界，至少是你世界里的那几人。归根结底，家是一个空间，它应该把你转向内在，允许你去体验到其实只有一个家，而它是在你之内。和我们一起住的人不是我们希望的那么完美，他们永远都不会是。如果你接受这一点，你将有能力体验超出你想象的生命。家就应该为你的生命而培育你，所以当你踏入外面的世界时，你会变得包容得多。与他人共住给予了学会去接纳的机会，但随着教育程度的增加，你失去了允许别人穿过你边界的能力。即使有人只是碰了你，要么他们完蛋了，要么你完蛋了。我们的文化正往这个方向发展。我们是幸运的，
在这一代，我们仍然拥有一定的包容性。我们在家里一直被灌输住这样的理念，我们的兄弟姐妹、朋友和家人的生活与我们在很多方面都相互交叠，这是非常好的。虽然世界上大多数家庭是为了寻求慰藉、陪伴、爱和归属感而建立的，在印度，我们有一个特殊的元素。曾经有一段时间，每一个家庭都有一个被圣化的空间，让人们生活在一个没有提供有利于健康、成长和内心绽放的空间，被认为是消极和冷漠的。因此，每个家庭都有一个圣化的空间。今天，那个文化的残留依然存在，尽管在过去的几代里有了很大的变化。例如，我的曾祖母做礼拜的房间是房子里最大的房间，在那里，她唱歌、跳舞、哭、大笑，做各种各样的事情。我的祖母把这个做礼拜的房间改到一半大小，而当我母亲在其他地方建立家园时，做礼拜的房间变得比一个厕所还小。当我的女儿建立她的家时，做礼拜的地方仅有挂在墙上的一个架子。就在我眼前，神性的重要性在这四五代人里萎缩了，从屋子里最大的房间到墙上的架子。到了下一代，连架子都将消失。这是因为曾经，通过圣化的科学，我们能以强有力的方式转化一个空间，进而转化生命，但慢慢的，我们把它降低为非常基本的形式，其意义我们无法把它解释给下一代。对他们来说讲不通的东西，他们自然会开始拒绝。几百年前，是你的祭司、你的权威、你的古鲁，或是你的经文为你思考，而今天，很多人为自己思考。他们是否真诚的思考是另一个问题，但至少他们是在为自己思考。家不是关于富丽堂皇的建筑，而是人们的包容使其成为一个家。一旦你开始为自己思考，你将无法接受任何非逻辑的话，无论那是出自什么权威。我们正在把世界从权威是真理变为真理是权威，这是一个很好的转变，但中间的转折期可能是荒芜之地。这在我们的家庭中有所体现，家里那些体现我们的传统、历史和文化的许多东西，以及许多叙述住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够正确解读的故事的摆设和装饰，正在被下一代抛弃，因为他们不理解这些东西的意义。这是智力和逻辑的本质，它剖析一切事物。如果我想了解你，剖析绝对不是最好的方法，但这是人们一直运用智力在做的。很多事情可能不会有任何逻辑意义，但是他们可能有很多生命意义。家里的那些人、东西和建筑并不需要逻辑上说得通，但他们对你来说仍意味着全世界。家必须成为培育认知的孵化空间，它应该让你意识到，最终，一个人能真正了解的唯一的家就在其内在。如果这一生你都莫能意识到最终极的家就在你之内，那么最终你唯一知道的家将会是坟墓。那些对你来说逻辑上讲不通的东西并不意味着它不应该存在。家始终就是在培育这个认知。一个人喜欢的东西，另一个人不喜欢，反之亦然。但是，因为你们住在同一个家里，你们接受了现实，你不必尝试去喜欢它。学会接受你不喜欢的东西是人生中巨大的功课。家可以把我们带到这个境地。如果你想要所有人、所有事100%按照你认为应该的方式发生，莫有人会想要在你身边。我致力于圣化尽可能多的家，是为了创建必要的能量，以便使你们意识到，不是墙壁、装饰、气味、声音或味道使其成为一个家。归根结底，家是一个空间，它应该把你转向内在，允许你去体验其实只有一个家，它就在你之内。那个家既不是你的，也不是我的。如果你转向内在，你将变得非常具有包容性。只有在我们将自己认同为身体和头脑时，我们才会有明确的你和我的界限。如果你转向内在，在你之内将会有一种深刻的包容意识。一个家应该培养这种包容性。家不是关于富丽堂皇的建筑，而是人们的包容使其成为一个家。本影片
线到此结束，感谢阅读，祝福早日登出回家。